亮哦，这个灯。我要唱哦，他有他遗忘的本能，走了那么远，一直到今天，你还为他纪念。哎，我最近直播太多那个，声音有点那个，那叫什么烧虾？你们原谅我一下，我要看一下啊。好，我要重新唱喽。接不上，没关系，我等一下。你的也在直播吗？没有录播，录播。等一下哦，对，我也要唱歌哦。你的心整个都摔碎了，老雨水静静掩护你的眼泪，我不会。麦比较小声，大家说今天麦比较小声。好，那音乐关小声一点。好哦，大家知道竹蜻蜓吗？就是他的那个计程车上面有那个卡拉 OK。我今天遇到他，然后他就说我可以上车唱一首。可是他这个灯好强，所以我的脸好亮。外面的路人在听你唱歌了，我打开外面喇叭了。真的哦。当作是排练，白天被束缚，夜晚却很执念。像一片落叶坠落前枯黄的纷飞，情绪越沉重。我真的烧香了哎。好香了，黄衣容易懂，真相却走马地去面对。下雨的夜晚，你的心整个都摔碎了，当雨水静静掩护你的眼泪，我不会问，不会说。心终于悄悄睡了，让月光静静蒸发你的眼泪。谁都别问，都别劝你，要聪明点。抢拍。雨停了，我还在这里。受伤了谁都会哭泣。哎，我忘记最后一段怎么唱。嗨，很开心可以在竹蜻蜓的计程车上唱歌。大家有坐过他的计程车吗？他说他现在把外面的那个麦克风打开，害我很害羞。好，谢谢你。拜拜。